老大老二，明日你们就要赶去县城考试了，要不让你们爹送你们去吧。不用，我们自己能行。是啊，我们两个互相照顾一点就行了，娘你就放心吧。那好吧，娘多给你一些银两傍身，也亏待了自己，安全最重要，知道吗？家里不缺那点钱。知道了，娘。翌日，自从云大云二两人出门之后，云小五总感觉不对劲儿，那种感觉让他有一种不妙的预感，就跟他之前做噩梦的情况差不多。怎么了，闺女？爹爹。怎么了，无精打采的，是不是不舒服啊？没事，就是感觉胸口闷闷的，似乎有种不好的感觉。小楠楠是不是感觉到有不好的事情发生，就像是做梦遇见的那样？嗯，有点像。要不闺女你去睡一觉。可是爹爹，我现在暂时睡不着，怎么办？最后父女俩都沉默了。不过晚上云小五还是早早就睡下了，意识模模糊糊的，云小五睁开眼就看到了自家大哥云大和云二正在排队准备着接受检查进入考场。就在此时，一道身影从兄弟两人中间冲过去，看似无意间撞到了两人。对不住对不住，我不是故意的，家里发生了一点急事，着急回家。撞人的人躬身连连道歉，似乎真的心感歉意。然而云小五分明看到那人低头时露出了一个得逞的阴鸷笑容，顿时他心中一紧。这人是故意的，但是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很快队伍就轮到了云大云二两人，不过两人进去没多久，里面就传出来一阵嘈杂声，